圣上口谕：宁王殿下英年早逝，九泉之下难免孤寂，特赐这药奴与宁王一同封官陪葬，以为大魏战神亡魂。他们选我出来，就是要陪葬。恨血千年土中碧，一药炼成万骨枯。笑。下一批已经死了很多药奴了，这些药奴血能解百毒啊！外面可是千金难求。你质疑我？竟然是你！叫他了。给宁王殿下送去。李大人，这药奴的血，真的能保我皇兄尸身千年不腐吗？千真万确，一池子的万骨窟里，只爬出这么一个药奴。我不能死。一时一到，封官！皇兄，你为大魏战死沙场，功业彪炳，必将万世不朽。大魏战神，万世不朽。如今我既能从万骨窟的池子里活着出来，我的血就能生死人肉白骨。只有让你死而复生，我才能活下来。你快醒过来，醒过来！殿下。你是谁？竟然是他！赵贺，他竟然不认识我。皇兄，皇兄。皇兄，你总算醒了。宁王殿下吉人天相，起死回生。小哲，他人呢？皇兄说的是谁啊？救的那个人。他被太部署带回去了。今天是太部署的千秋宴。千秋宴。听闻千秋宴是太部署为达官贵人准备的最高贵的盛宴。每当这一日，都会用圣水沐浴洗礼，
再用雪山沉露浸泡双手，鲜血沁入金樽，给贵宾饮用。太不熟的药浓能以血解百毒，亦能令人延年益寿。快喝！那些人饮了药奴之血，皆能身轻如燕，永葆青春，因此将这盛宴称之为千秋宴。王尚书，口感还不错吧？但我告诉你，这功效最好的是这药奴的心头血。哦，老夫现在就取他的心头血。宁王殿下早就该来了。听闻5年前剿灭越族，宁王殿下受伤失忆，这药奴之血，或可助殿下恢复记忆。宁王殿下，这药奴之血，现割现喝，最是滋补。殿下，请。要喝，要干什么？我镇北军在边疆餐风饮血，搏命杀敌，而你们这帮蛀虫，却在此绞吃肉林，醉生梦死。别怕，我是来救你的。宁王殿下，这药奴可是我太伯属的人。你确定要拦本王？大人，老爷，太伯属的止血方子药性强烈，姑娘你忍着些。你到底是谁？我与殿下素不相识。
再敢说一句假话，我会让你痛上10倍100倍。我只是太不属一个药奴而已。叫什么名字？太不属的药奴，没有名字，只有编号。从今天起，你们就是太不属的药奴，没有名字，只有编号。编号。就凭你还想杀我？你别以为你救了我，我就会感激你。你不过和他们一样，把我带回来，就是想凌辱我。我当然想杀了你。殿下，太不属喝了药奴血的人全部中毒，暴毙身亡。是你下的毒？是。草菅人命的畜生，想喝我的血延年益寿，今日就让这夺魂草要了你们的命。他们常年喝我们药奴的血，凌辱我们药奴，他们都该死。我要让他们付出代价。看简单。昭和，今日没能杀了你，算你走运。姑娘，暂且将你安顿在此，有什么事情叫我就好，我叫沈无双。多谢。我劝姑娘安分一点，若有下一次，怎样？杀了我？那你现在就可以动手。宁王府没有侍女，记得自己上药。昭和，5年前你屠灭越族，而我沦为药奴，受尽折磨。如今，你却忘记曾犯下的种种罪孽，我一定要你血债血偿。圣上，那药奴呢？药奴呢？朕不是让你把他带回来，给朕炼制长生不老之药吗？圣上息怒，卑职本想将他送到千秋宴上，以宴疗效，谁能想到宁王竟公然抢人？抢人？启奏圣上，王尚书死了。什么？死了？是，中毒而亡。回圣上，时机尚未成熟，这药奴之情太医不令。是你说过，只要能炼成，就能让朕长生不老。
我不管他是死是活，你必须把他给我找回来，继续练。是。滚出去！妖女，快滚出来！快出来！偿命！快出来！杀了他！杀了他！杀了他！快出来！快出来！吵什么呢？吵什么呢？就是他，就是他的血，毒害了我家大人。来人，带走！放肆！谁敢欺负我宁王府的人？杀人偿命！我家大人死得冤枉，今天这个妖女必须死！历年来，死在千秋宴上的妖奴不下100里，有谁替他们喊过一声冤？难道妖奴的命便不是命吗？妖奴贱命，岂敢跟我家大人相提并论？杀了他！杀了他！杀了他！快走！杀了他！快走！杀了他！走啊！松手！谁敢造次？宁王殿下，在下也是奉命捉拿药奴已久，还请宁王殿下行个方便。本王若是不许呢？大家快看啊！宁王不顾朝廷栋梁，竟然方便这个杀人如麻的妖女！我大魏没有此等栋梁。无双，这里便是他们的罪证。弘治28年，曹大人利用职权逼良为娼，这些女子的名单和交易记录都清清楚楚。还有这一本，详细记录了王尚书是如何草菅人命的，都是你们家大人做的。看看。宁王殿下，就算如此，这捉拿药奴也是圣上之意，难道殿下执意要违抗圣令吗？此事我自会向父皇交代。快走吧。皇兄，你昨天忙一晚上，你就去忙这个事儿，你为何这么护着他呀？啊，你不会把父皇的迷魂当真了吧？皇兄，郑和，是你把我留下来的。殿下，依九姑娘的事已料理妥当，你违抗圣旨也要把她留下来，难道她是你画里的那个人吗？让你查的事情如何了？只查到当年参与此事的镇北军悉数未归，据说皆已被杀。世人皆传是我屠灭越族，可我对此事却毫无记忆。无双，他与我的记忆有关，帮我盯紧他。是，殿下。他若不是画中人，又能是谁？千秋宴上吃的夺魂草反噬越来越强，我现在连药瓶都拿不出，必须得尽快出府拿到解药。无双将军，后天就是花灯节，正好我婆娘生产，我答应陪她去看灯。您看能不能找个人替我当值？像你这样的男人也不多了。行，准了。谢谢无双将军。花灯节。千门。
明月千门雪。哎，下一句接啥？银灯万树花。接得好，接得好。你来干嘛？别打扰我写花灯啊！花灯。明天就是我大魏最盛大的节日——花灯节，每年皇兄都会带我过去。原来这就是花灯啊！之前在太部署待太久了，从未去过花灯节。那你可真是白活！花灯节啊，全城的百姓都会出门看花灯，街上的花灯都是各式各样的，跟你说也没用，反正也不会带你去。花灯节，殿下，该去面圣了。走。父皇，这些都是死去官员的罪证。这就是你给朕的交代。父皇，药奴依旧虽该死，可他杀的那些官员，亦是罪大恶极。罪大恶极！你这药奴，杀了朝廷这么多重臣，要处置也得朕来处置。圣上，那日的药奴均已处死。呵，朕告诉你，这些人只是我大魏最微不足道的药奴，你保的那个人也一样。朕要他死，他就得死。父皇息怒，2日。父皇给我2日的时间，儿臣定当给您合理的答复。哼，2日。给你2日。看来杀他还需另想办法。老李，殿下快回来了，他的汤煲好了吗？马上好，马上来了，放心吧。哦，毒血足以要了你的命。殿下，圣上那边走水了，走水了！快来人啊！有姑娘在里面，快救人！走水了，走水了！快来人呐！怎么回事？里面还有个姑娘，快来人！救火！快走，快去拿水！李九，殿下。李九，殿下不能进去。殿下，李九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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九姑娘在这儿。你干什么去了？我想给你送完汤，听见走水了，就过来帮忙看看。快这边！汤凉了，我去给你热热吧。我真的能信你吗？谁？是我，依九姑娘。依九姑娘，这是给你准备的新衣服，记得明天换上。有何异常？哪有那么多异常啊？你想送衣服就送衣服，想关心就关心，搞这么多，虚伪的男人。殿下，今年花灯节百姓格外多，已经加派兵力巡防，一定要保护好百姓的安全。是，我已经。皇兄，皇兄来了。小殿下，你今天穿的格外花枝招展啊！又不是穿给你看的，你一个女孩子家的，成天穿盔戴甲。走吧，皇兄。你不做那么多，自己去吧。走吧。我们去哪儿啊？花灯节。我还不乐意去了呢。你按这个清单来采吧，记住，都要上好的。哎，好。上花灯来！好干的花灯！上葫芦！哎，学姐，还是糖葫芦吗？吃糖葫芦！
小朋友，你没事吧？谢谢哥哥。去吧。殿下，他果然有问题。我倒要看看，他究竟要耍什么花招。来者何人？要当何物啊？天边远客，当明月一轮，清风10斗。原来是贵客。不知贵客远道而来，想买什么？夺魂草解药。我这魁星楼向来不用金钱做生意，而且这夺魂草的解药珍贵无比。你拿什么来做交换？我的血。呀，好巧！喂，这有什么稀奇的吗？魁星楼无所不知。那你可曾听说过太卜鼠炼成的药奴，饮其血便能延年益寿，青春永驻？你给我夺魂草解药，我给你世人都垂涎的药奴之血，这买卖做还是不做？一姐，该回去了。回去？不是你千辛万苦把我送给宁王的吗？宁王，你在千秋宴上杀了那么多人，他能护得了你一时，护得了你一世吗？我不需要他护着，就算是死，我也不会和你回到那个肮脏龌龊之地。好啊，今天就算是尸体，我也要带回去。再不过来，我可要动手了！宁王殿下，2次了，你还真是爱英雄救美，而你救的这个美人，心思不简单呢。把她留在府上，必定是个祸患。本王府里的人，还轮不到你来管。你的人？宁王殿下不会真的把她当作王妃了吧？我可提醒你，她是圣上用来给你陪葬的。再多说一句，我就杀了你！滚！我深涉命案，仇家众多，太卜署是不会放过我的。你既然知道，就跟紧了，别再耍什么花招。一九姑娘，你刚去哪儿了？
殿下，这是你让我给宜九姑娘准备的日常所需，都采买好了。不是要看花灯吗？跟我来。我挂在这里了。行，写完了吗？再画高一点吧。你好，我帮你。希望我弟弟够长，拇指快，再紧一点，再绑一下。花市灯如昼，竖起来，人月两团圆。在我们月族，就是月圆之时，会对着圣池许愿。你们大卫会做些什么？大卫会举办花灯节，全城都是灯，通宵达旦，灯火通明。花市灯如昼，人月两团圆。云阳，我想带你一起去大卫，一起去逛花灯节。我还会向父皇求娶你，我们一生一世，永远在一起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那你不可以食言哦。不会的。山河远阔，共取星辰，与君相伴，永不分离。许个愿吧。心无所期，便无落空。没有期许，愿望就不会落空。方才殿下给太卜令说我是你的人，所以你能护我一生一世吗？我方才说笑呢。窗户上都贴上喜字，每一扇。是。哎，你歪了，往东一点。我这双手只会上阵杀敌，哪做过这种细致活？哎呀，快点快点！你们在做什么？云瑶姑娘，宁王殿下接旨。传陛下口谕，2日期限已到，我等前来跟药奴依旧接走。来人，带走！放肆！这里没有药奴。从现在起，她就是本王的王妃。转告父皇，这就是我的交代。走。你是不是想问我，娶你是否只是为了保护你？没错，但也不止如此。5年前我受了伤，
自此失去了记忆，世人皆称我为屠灭越族的战争英雄，可我却对那段记忆一无所知。直到你那天救了我，你与我画中之人如此相似，所以我觉得你与我的记忆有关。那可能要让殿下失望了。我并不是你画中要找的那个人，所以你还会娶我吗？会。陛下，我们府里争取女眷，不如把她带走吧。云瑶，这段时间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你为何要和宁王成婚啊？是他逼你的吗？云芝，为了亲手杀了他，我等了整整5年。那日从太部署出来，老天让我再次遇见了他。而如今，便是最好的时机。这个就是夺魂草的解药，只要你服下它，便可以恢复元气，无异于常人。云瑶，你没事吧？赵贺，今晚就是你的死期。对不住了，大人。圣上已应允宁王与那药奴的婚事，接下来该怎么做，不需要我来提醒了吧？大人，越族贱奴，我要你死！
我赵护以天地为媒，日月为证，愿与依旧共谱一世情缘，此生不免有些同心。李成入洞房。明皇千岁千岁千岁，朝贵千岁千岁千岁。知道吗？我等了你整整5年。你说什么？你不是在寻找记忆吗？好，那我告诉你，我就是月族人。这5年，我每一天都在期待着这一天的到来。我发过誓，我要杀了你，为我月族报仇。皇兄！殿下！皇兄！皇兄！殿下！放开我！皇兄！怎么样？皇兄！皇兄！张和，我月族被屠，生灵涂炭，所有的少女都沦为药奴，生不如死。这一切都是拜你所赐，我要你下地狱！我要你下地狱！放开
放他走！殿下，殿下！月下望言幽灵伴，一缕烛影鸟无痕。风香暮雨浊茶醉，寒夜星尽心无尘呐。人呢？跑哪儿去了？这荒野竹院只有我一个人，不知你们问的是谁呀？少跟他废话，搜！到底是谁？魁星楼江陵云。竟然敢有人冒充江阁主！你是江陵云，那我还是他老子呢！落叶飞剑，真的是江陵云。打扰了。等等，你们俩当我这是什么地方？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。滚吧！是你。穿着嫁衣被追杀，有点意思。此人深不可测，绝不可被他看穿。小女子只是太不熟的一个逃出来的药奴而已，因与一个书生相恋，成婚当日夫君被杀，
他们还要抓我回去。那你还真是挺可夫的啊。你走吧。多谢公子相救。公子，我能否借住几日啊？我们这儿从来不养闲人，赶紧走。我今日不小心打翻你的吃食，我这就去给你做一份。厨房在哪？厨房在那儿。公子，他在给我们演戏呢。我知道。你知道还不戳穿他？他赖着不走，不是给我们添麻烦吗？哎呀，这生活本来就无趣，而我只是给自己留一点乐子。您这是玩火自焚啊！哎，你废什么话？给他准备一件新衣裳，他穿红色太丑了。好。小殿下，依旧在哪里？我不知道。你们明明是一伙的，你怎么会不知道？皇兄对他那么好，他就伤得那么深。说，他在哪里？快说，他在哪里？我真的不知道。小殿下，请你冷静。你叫我怎么冷静？我皇兄现在躺在床上昏迷不醒，都是因为他们这些该死的药奴。小殿下，依旧有姑娘的消息，我已经派人去查了。现在当务之急的是殿下的病情，我们要耐心等待。如果我的皇兄有什么三长两短，我绝对不会放过你们。把他关起来。公子，怎么还没有做好呀？他都做一宿了。来了！你公子尝尝。还是蓝色好看。啊，没事。怎么样？我要的是鲜花饼，可这只有饼，鲜花呢？鲜花，饼。哎，我要的呢是鲜花馅儿饼，不是鲜花和饼啊。公子真是讲究哈，吃个饼还要配上鲜花。新鲜的鲜花配上美味的馅，鲜花饼，吃不吃？哦。公子啊，那个红线和竹筒石，我这里呢可以第一时间收集到城里的所有消息。
喂，喂，喂，你醒醒！喂，啊！啊！谢了。圣女，这个是谁啊？怎么浑身是血啊？我采药的时候遇见的。这个人身穿铠甲，身份不明，不能让他进来。是啊，圣女，你忘了咱祖宗留下的族规了吗？咱村是不能让外人进的。可是我也不能见死不救是吧？那也不能让他进去啊，要出大事啊。就是。